喂，各位观众朋友们，周四下午好。喂，这个免费快免费欢乐这边走什么意思啊？拿徽章的。给装饰啊。又和牛哥打 PUBG， 又会打 PUBG 的。那又怎么会哭呢？上来就搞吃豆人，太刺激了吧，有点太刺激了。先弄会儿封闭啊吧，要牛哥打牛哥跟又打 PUBG， 不应该是牛哥哭了吗？怎么会又哭了？应该是牛哥哭的呀。佛比亚弄一下吧，佛比亚，佛比亚好几天没弄了。我知道昨天牛哥玩到一点，我知道。最后秒下博。下博的手速快得不得了了。我操，这游戏声音是不是有点太响了啊？中号中号。豆子待会儿好吧，豆子待会儿。听这游戏吓哭了，今天抓鬼啊？抓鬼没有阿大在的呀？阿大现在估计不在吧？有阿大在的呀？齿轮，
完了，这他们，我们上次进行到哪儿了？我全然没有头绪了。这解谜游戏这突然进来，感觉一下子断档了，一下子。是不是先得去顶楼啊？七楼去看看。枪还在吗？在的。哦，那天是把两边解开了，然后中间东西拿了，是不？哦，中间没拿，进了这个房间，然后下了。对，没错，没错，没错。对对对，但我现在还是不知道为什么又跟牛哥玩 PUBG 又哭了，是为什么？蓝卡。哦，物品蓝满了，物品蓝满了。物品蓝满，蓝卡拿不下了。大师洋，那台电脑是这样的。他那个估计超频有点问题。这把哪个存一存呢？冲锋枪子弹，冲锋枪子弹先存了吧，这也没什么用啊，存了。这个也存了。手电筒留着。啊，撬棍得先留一留。就这样了，其他应该都必要吧。这两把钥匙也很关键，就这个了。来来啦，阿达，抓呀，就等你呢。那不先抓啦，就等你呢。马上啊，马上，我保存一下。这个要钥匙变成四个的，我去保存了啊。也不算新游了吧，但这个也算是，确实算新游戏，但之前是弄过了。它有点类生化危机，但比生化危机恐怖一点，解谜元素也多一点。咋鬼了？阿大，我估计肯定是狠狠的研究了一番啊，今天一定会有所进步。喂，喂喂，我希望今天
阿佑能往前面走一点点，不要站在我们后面啊，阿佑。我一直站在前面的何大说什么呢？你是不是失忆了？喂，我好像也是易拉，你有走在前面过吧？喂，我也是易拉，我好，是我们失忆了吗？啊？是易拉。应该是失忆了，你们不记得吗？我当时还我升了好多是级香呢，港因为的，我职业贡香献港杰出。香港了啊。啊，那你我开不房，你知看一下道，你能开房吗？我我不开知了。道。我加东西就行了，你能开就开，你想玩哪个图你就点哪个图。哎，好像不行，何大，好像只有房主能加东西，也不知道是我没点对还是怎么，也可能别人可以加，反正我是加不了。没有吧？我记得所有人都能加东西。那可能我没点对吧？香那港我是先吧？试差一不多下了，吧。兄弟，那个塞巴斯蒂安·外特尔，那个狼人杀待会会玩的呀，别着急呢，不要着急，千万不要着急啊！我看到你刷到现在了，我甚至以为你是那个头等舱狼人杀的游戏厂商呢，我还以为是刷到现在了，待会会玩的呀，会搞的啊，不要着急啊！我看你刷了5分钟了。抓起来，有位置不？应该有吧？应该有吧，不知道。上线。我开房啊！你试一下，你能开吗？多人联机。你是不是不能开那没个钱怎恐么怖办？难度？我刚开不了高难度。Yes。啊，好像也是哦。你没通过的话，没打过噩梦是不可以开噩梦。那我们为什么要开噩梦呢？噩梦难度高啊，这样才刺激啊。噩梦难度高才刺激。嗯，我们连他动都不也会是。动，还要刺激啊？要清码多少？你点一下右上角49530复试等 AS 级啊不行。AS 495350。那这个合约选哪里了？有很多很多那个图的。随便加，随便加。好，加满吧，随便玩。那我选一个这个监狱啊，你在哪儿搞的钱呀？叮！那我们你难又度是呢是选择什么？业余、中级、业余、业你余能了，开最高的开最高。开最高中级。嗯，这又怎么都166你赶紧级打了？出噩梦来！我你们说噩你们梦失才忆是了游呀，戏的我开当时始。血 C 呀。又也定位啊，很明显呀。要我什么意告诉思？都你，你盯等过最啦？高你就敢。没盯，没盯，我是凭实力的。这你个凭个提屁升实要力！加你他妈什那么？一天晚这上个才是一硬级，实兄力。弟，你现在166级，你没盯过啊？一百六十六级你起们码失忆了呀！一这百个小时失忆起了，步了，懂吧？包盯你了打呀，你一这局包噩盯梦了才升呀！一级。我操，一顿乱盯，我的妈呀！166准备166。怎么玩这游戏还要盯呢？我真是没想到的啊！这个等级又没用的了，等级又不会代表什么没用的。何大准备回来。别摁同样的人，同样的人好像点不了同。阿毛，我换个人。点一下开始吧，亚哥。什么的呀？要点一下开始。再啊，点一都次好开了始。是吧？我说句实话，我是昨晚看了云哥的这个《鬼舞八荒》，受到了启发，这个不能怪我。鬼舞八荒，我操，这么多东西啊！超市大选开购啊，这局拿是啊。体温计，嗯。我先拿个什拿一么？个测温枪，哎，我再拿一个，把摄影机给我架起来。哎，你们架摄影机吧，我拿测温枪和
和盐吧，我的个妈呀！我拿盐干什么？前期需要盐吗？前期不冰了都不知道是什么东西，我的。那我拿个什么？拿测温枪和 EMP。那我拿个 EMP 吧。我拿个 EMP。EMP， 然后把头戴是戴上。OK， 把头戴摄像机都戴上。头戴是摄像机是哪个啊？第一个。左边左上角这个。哦，这个够。然后再给个人拿摄像机，拿完 EMP 拿这个，然后拿摄像机。我拿了个照相机。OK， 那阿猫你负责拍照片，我负责测温，鸭子负责测 EMF。OK， 这个鬼叫 Maria Curie。我吗 ？Maria Curie。Maria Curie 啊 ，Maria Curie， 记住了吗？看什么难度啊？不会是简单难度吧？中级。啊，中级。拿了钥匙，我去开门。监狱之心啊，进来就5.2度，哦，好像是外面温度低，不好意思。你干什么？下雨天。这监狱不要绕死啊！不至于5.2度吧？能，咱们应该先找电闸吧？是不是？真没电。15度，对。我这个 EMF 的灯啊，它后面几个灯一直在闪来闪去的，这个正常不？没闪啊，它会高亮，这种微亮不属于闪，要高亮，它会低开始那种有电磁波感觉那种，那种才叫闪，其他的都不叫闪。哎，我这儿有11度了，10度。好像手电咋打开的呀？你头上那个手电？你就是简单个手电，然后直接切走就行了呀。你先把手电打开，然后直接切走就行了。我没拿手电，我拿手电。你没拿手电，你这说什么？你个混子！这儿温度9.5度。哦，没什么问题。这是谁啊？跟着我呀，自己去找呀。这 EMP 又现在又不吓人，中等难度又不吓人。哎，我这儿8.1，8.7，8.7应该没什么问题吧？8.7应该就有问题了吧？低于10度差不多，8点几个。来我这儿吧。你在哪边？8.9，这是你妈吗？没有，这是我。9点几，不行。哎，我这5.8。大家都很低，都很低，这里常规温度都很低。7.8，你给找个5度以下，你给找个5度以下。9.7，看见这地方温度，这我这有8点几啊，都8点几，找个九。他们这个浴室都8点几，这个浴室都6点几了。谁？这小河吗？这个浴室。找个绝对低温，能不能先找电闸？这个图我也没打过。这房间里面温度有点低。位置在哪？那我们先找电闸呢？只有。还有2楼，这张图好大。我没带手电，我啥也没有。那你回去啊，去拿呀。他不有手电吗？他肩上有一个手电，他说屁话。街上那个看不清的，没有你说的这个亮。街上那是超近的，是属于超近的。超近的。超近的，那我前面不正是有一个手电筒吗？又开始跟屁虫了。我看不见，你拿了手电筒，你这是拿了个手电筒。呀，左边有水扔呀，给你看一眼。7点几？5点几？来这儿4.8，这房间。是你那个房间还是我这个房间？我这个房间。哎，这-0.2了都！哎，哦，这-0.2，电闸，开了。-1.6，有电吗，兄弟们？这里-1.6，兄弟们。-1.6，哟，你在哪儿？那呀，那就是你。对，就在这房间里啊，就在这个哪个房间？1楼、2楼。一楼。你人呢？哟，你在哪儿？淋浴喷水的一个房间，喷水，我和鸭哥在一起，喷水的房间。不是你在哪儿呀？我就在这个喷水的房间里啊。我没看到你啊。嗯，把灯。我也没看到你，是把手电关了。你在哪儿呢？我没有手电啊！你在我看到你在门后。哦，在我们干啥呢？左边。你是不是被水淋了？所以才温度是这么低的。水也不至于-4点几度吧？你拿-几度的水洗澡啊？EMF 没有那个呀。-6.8，这里-6.8。在哪？在哪？就在这儿-4.6啊。五，是这，就这。就这啦，我离工了。这算极度低温了吧？这个鬼。那我 EMF 没有反应啊，兄弟。
他没出来呀，他在现行现行 EMF 搬东西搬东西搬东西，要搬东西啦，把圣杯啊，先把灯打开不，支架呀，摄像头啊，全搬过来，能先把灯打开不，这也太黑了，我已经开开电闸了，你们找找开关。你开开电闸了，那我把灯开一下呢。那电闸他妈哪里有电闸？二楼呀。他已经开开了，我说都给找开关。二楼已经开了，已经开了，你直接找个开关就行了。大哥，你照一下，照一下，我看这里有没有开关。这是。哦，开了，开了，开了。好，大哥，你在这等着，我们回去搬啊，你在这守一下。不用守，知道就行，他不会走的。就是他出来了，以后一起搬不就行了吗？一起搬，那一起搬，一起搬。这正准备开灯了，路上开一下灯呢。我这个妈也太黑了。你刚刚躲在门后是什么意思呢？我刚卡住了。啊，卡住了。嗯。紫外线有点少卡。给人拿通信器啊。正常的。拿个那个通话，按猫拿吧。我把。我说我找了你半天找不到你，我没有手电，看不清，在里面乱找。哦你咋那测温枪啊？不是核大低于零度算不算超级低温啊？就那个刺骨，你说是不是刺骨寒温？我不知道呀。但是我们没冒，没好像没冒寒气吧？最简单的就是你冒寒气吧，你会看个有雾出来。那测温枪，哎呦，我忘了把测温枪丢在那里了。我已经丢了。没事没事，慢慢来，慢慢测。我带了个动态捕捉。这还有个头戴摄像机，有人没戴，咱们不是四个人没人戴一个吗？那师傅看监控吧，我放好了。你放好了、啊？我来看，我来看，我正好在这，我来看。你不能开。你不能开，你个混子。我怎么不能开了？我可以看了。166G能看。我摆好了，你看一眼有没有，然后再对面再放一个，就拿一个摄像头吗？房间里了吗？我拿了两个不知道什么东西，我拿两个，还有本书啊，我还拿了本书，好吧。拿那个对讲机。对讲机我拿了。对讲书拿了吗？书拿了呀，我拿了个对讲机，拿了个书，关键啊。对呀、啊，这两个都是测它是什么体质的，看看有没有回应。就是不像人的呀，确实不像人。这游戏好像监狱会自带一些摄像头啊，好多摄像头呀。有啊，对啊，有啊。说混你还真在这混呀、啊？啊？看摄像头呀，166G，你看摄像头，你就是166G干什么摄像头？走。这活你们不会呀、啊，我得来、啊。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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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盐也点吧，走走走，盐给人拿。盐给人拿一个。不是我拿我拿，谁把摄像头丢地上了？阿大看零球是吧？你已经架好了、啊。然后再装。那你切啊，我切。牙哥都找不到哪一个摄像头是那个房间里的，你看。你前面你也没找到，你也在一路狂切，兄弟。我马上找到了，就被你们打断了。什么马上找到了？都已经弄了一轮了，兄弟。你那边有摄像头吗，阿毛？你这个捡过去。我拿了，我拿了。我怎么看你那没放这个呀？就这个呀。哎，对对对，就这个。哎，就这个呀，没错呀。拿着的。其实一般搬两个摄像头就可以。哎，我自己看你为什么是用嘴夺键盘呀、啊？没事，三个也行。你能去搬东西吗？再搬，啊、再搬。手上拿个 AD 钙奶。阿猫，你吃药片没？不要对不要让个混某个混子人家把药片都吃了。你们这是不是要多架设几个位置，然后要把灯关掉啊？是不？不用的，阿毛点击左键要打开夜间模式就行。打开夜间模式也得把灯关掉吧？它特别特别白，这样的话，灯关掉吧。哎呦！来吧来吧，出发，我走啊。吵过了。哎，没了，就一会儿没了。不是，它灯关掉之后，突然屏幕就是那个就是。屏幕卡了一下，卡完之后这个就僵硬了呀，好像没有灵球，我这角度没有，另外一个放在摄像机。你再切，它会，它不是马上显现的，它不是马上就出来的，它是慢慢出来的。这个角度我、啊、看看也没有啊，D
地上亮着的应该是地上的东西啊，对吧？对。那个灵球它是绿色的吗？不是不是不是，就是一个小光球，然后会慢慢移动的。小光球会慢慢移动。嗯。那不是。拍照拍照的呢？拍照需要鬼现形才能拍，还是不现形？不动的，那个对，这个是对面的。鬼出来才能拍呀。吃那个药是什么东西？那拍照和 EMF 就把这个药吃吧，把这个药吃了。哎，肩部摄像头怎么关闭啊？肩部摄像头。右就不用了，右全程还这么多呢。你的最高好吧，何大？你怎么没掉啊，何大？我刚吃满，刚你在说什么呢？啊，行吧。阿毛去喊一下呗。叫啥名字来着？哎 ，EMF 读取仪检测超自然活动完成了、啊，检测完了。对啊，你开着就地上，他刚刚一出现就检测到他了呀。那到底有还是没有呢？不是，你看到有呀、啊，这个就有啊。五级啊，五级就我们三个过去了，五级说不定的，五级说不定的。五级还没确定，判断不了。你看看，阿达，你看看这个是灵球不？阿达，你看这个门的右边，这个亮光的这个是不？能不能别卡我？他说直呼其名会激怒他，小心一点。那不是呀、啊，那是那个什么没关。不是你进去我点不到呀。点得掉的呀，你点键盘或者鼠标，键盘是切换那个夜视。这是水槽啊，在闪吗？你看看这个白的是球吗？好像云球。这个我点不到，他们都挡着我。那别点，别点，让阿大点，让阿大点。谁又把摄像机给切了？你切的呀，鼠标是切摄像机啊，键盘是开关夜视。我摁回去先。是这个吗？对对对对对。对面那个呢？我记得有一个对面的，看一眼对面那个不就知道了吗？这个就是对面。看夜视，这边没闪呀，这边没闪呀。是不是那个水槽里的水啊？不是呀，云球我之前都是在天上晃动的呀。那应该不是了。嗯。是我们拿盐干嘛？我们没有让鬼采盐的任务哎，好像不用拿盐吧？不是三个摄像头吗？不是还有一个？两个？三个？阿毛也放了一个，也架了一个。那个里面的就是阿毛放的呀。我放了，那两个都是我放的，这两个不是，阿毛是放中间的。那我应该没放好。没打开吗？不是那东西，走路上它摄像机掉下来了。你看摄像机在这儿。对。没领球，没领球，没看到，没看到，两个。你搬个三脚架跟摄像机过去，摄像机倒在地上了。对呀、啊，不知道。还能这样的？那你先把这个架上去啊。我去看有没有指纹了。走吧，实际上你拿了吗？拿了咱们好保。拿了，在我身上。出完你丢地上，记住，出完丢地上。要丢地上。我俩在一起。哦。能保？又死了就死了吧。啊，又绝对还在家里。我也拿了个十字架，没事的。这边没有开灯怎么？我们迷信值都很高，没事，他不会来。又你现在哪？我在往他们那边走啊。谁把门关了、啊？这门怎么关了？你点到了吧？你现在还在走吗？在走啊。亚瑟，或者你现在切我个视角，你看能看到云球吗？有可能插在犄角旮旯，摄像头照不到。感谢悠悠大老板送的十张狂物卡，感谢悠悠大老板。谢谢悠悠大美女，祝悠悠大美女发财行大运。我在看指纹。谁把手电筒在这儿？这个哪个是核弹？手上拿了个紫光的是不是？拿着紫外线的。哎呦！来吧，阿毛快！哎呦！丢十字架，快丢十字架！有刺骨寒闷，有刺骨寒闷，有刺骨寒闷。
有四款了，OK。哈气了是吧？啊，我刚刚哈气吧，刚刚刚出来。哎，你在哈气？没看到09阿达，你这视角里没有。有指纹不？我在有看指指纹纹，在你再看一眼，我再扫一眼。我疯狂哈气，有刺骨寒纹。没有零我九，再看一下有没有指纹。零九肯定没有啊。通灵笔记放地上了吗？放一下。没有，哦，那在本这。书放呀，要打开放呀。你剪了吗？打开放，然后对话对讲机呢？手机。哎，对讲机呢？对讲机我拿了呀，地上也在地上，有吗？没有啊，没有对讲机啊。Hello, Maria Curie。不是有吗？Hello, Maria Curie。等你吧，出来我就拍他了。Hello, 太累了，表哥，来我看一会儿，你去帮他们吧，我帮你看一会儿。你要哟，你还在家里呀、啊？我刚走回来，我帮你看看零九。你走回来干什么？我看零九，我看一下你找不到。我出门口，你在里面喊一下，你也在哈气。Hello, Maria Curie, how are you? Hello, Maria Curie. Hello. 我们旅行值是不是太高啊？不出来。刚刚这动作捕捉亮了一下，我知道刚刚不是闪了吗？咱们的手电筒闪就表示它出来了。有指纹吗？何大没指纹啊？没指纹，没看到。Maria Curie， 他都没出来，他没走动过，也没调戏过。Hello， 哪里来个指纹？ Maria Curie， 他刚刚不是出来抓了一次吗？没抓到。那我们都出来让那个阿大来呢？自己在里面吧，让阿猫自己在里面。Maria Curie， 把门关。Hello。把门关了，不是把门关了呀，周元你。Maria Curie， 阿猫你有十字架，你不用怕，死不了。又 Maria Curie， 要跑这么远吗？寒门勾上，先把刺骨寒门勾上。Maria Curie，Hello， 又没指纹呀，来吧。回复老爷来了。Hello，Maria Curie， 来了 ，Maria Curie 来了。还在闪，还在闪是。Hello, Maria Curie. Hello. 直接丢地上，你不用手拿着，你直接丢地上喊，直接丢地上喊，他会回应你。Hello, Maria Curie. Hello. 哎，我们走近就没了，我们走远一点，让他去走远，他就回应了。但是我想拍鬼，没拍到。监狱里没东西，我在看阿毛呀，没东西。Maria Curie，Hello， 要不换个人吧？咱们上次换个人就好了。鸭哥，你试一试。阿大师吧，阿大师，我觉得是阿毛英语的问题。阿大师，没有，这个鬼不听，是太高个，最低个那个是谁？哟，过来，哎，是挪威鸭，我帮你们看了，我在房间里，挪威鸭54，阿毛62。阿大89，阿大不行。六多少呢？你多少呢？我64，牛鸭53。你来。哎呀，53，牛鸭53。他叫阿大先试试。Maria Curie。Maria Curie。Hello，Maria Curie。How are you？ Hello。通灵笔记也没写。你直接直呼他名呢？不要喊 Hello。Maria Curie， Maria Curie， Maria Curie， 没应吗？你这一换一个，再换一个，鸭哥再换一个，多少带点东瀛味儿。Maria Curie， Maria Curie， 我跑到韩国去了。哪个东西啊？哪个东西？这个东西了？不用，我没十字架的，我待会被吞掉怎么办？就十字架就在地上，你吞什么了？我们外面可没十字架，来追来追我们了。MV 还是 MB 啊 ？MB 都行。Hello, Maria Curie。MB 啊。Hello, Maria Curie。Hello, Maria Curie。和啊，你们离门远一点呢，你们离太近了。Hello。离远一点。Maria Curie, you motherfucker。Hello, Maria Curie。Maria Curie， 起来！
他妈有个屁用啊，怎么反应都没的，兄弟。Hello, Maria Gray。Hello。咱们不行，他选挑人的，他挑人的。你是这样，你把那个十字架捡起来，你把十字架先捡起来。不关十字架个事啊，就是挑人的。Where are you？ 三个人都不行。Hello, Maria Gray。刚刚阿毛不是有回应吗？我们没回应。有个屁，都没玩过，你怎么知道没回应啊？来找我。Hello, Maria Gray。不行啊 ，Maria Gray， 他不出来。挑人的，挑人的，估计他又来挑阿佑，又来试试，又来试试，又来试试。他就挑阿佑。又呢？离职值太高了呀，我还没到你们。当个监工。你人呢？我来了，我来了。我回去监督他。阿佑，奔跑一下，奔跑一下，把你女性值消耗一下。再奔跑，再奔跑，疯狂奔跑，没劲儿了，没劲儿，跑不动了。你在那个，你他妈人都没有，兄弟，你哪里在奔跑啊？我们从里面走出来了，来了呀，来了呀，来了呀！你这叫奔跑啊？他需要休息的呀，休息的，跑不动了。你这是奔跑啊？在散步呢，饭后散步，饭后一百步。哪来着？就这边，哎，别出来。哎，对，就这儿。哎，回头。哎，我瞅理智值怎么这么低啊？我又的理智值100%啊！真的是不要脸！你在干嘛呀？我拿走了，你带路呀？我不认识呀。理智值过低会怎么样？人浮掉啊！鬼会出来咬你啊！鬼会出来咬我。这是右吗？是阿毛还是右？啊，这是阿毛，这是有，这是有，这是有，不是对讲机，这是阿毛，这是阿毛，又是个黑人。丢地上，你说什么呢？阿毛把门关吧，毛，把门关吧，对。你干嘛？你开门干嘛？哦，这是阿毛。好了，我在外面。喊呀！喊呀 ！Maria Clay， hello。Maria Clay， hello， hello， Maria Clay， Maria Clay， Maria Clay， hello， hello， Maria Clay， hello， 他没戴口盖吗 ？Hello， Maria Clay， hello， Maria Clay， hello， Maria Clay， hello。喊呢 ？Maria Clay，Hello。哎，有没有可能你等等，他有没有可能叫 Maria Cara？ 你试试看。Maria Cara。啊，对，你试。Maria Clay，Maria Cara，Maria Hello。有反应吗？没有反应。再换一个，有可能是 Maria Clo， 你试一下。Maria Clo， 不是 Maria Clo，Maria Clo。有反应吗？没有。没有反应。那再试一下，有没有可能叫那个马卡巴卡？马卡巴卡。你他妈真是啊，兄弟。他是不是他这鬼是不是脑袋有问题还是耳朵有问题啊？聋子啊，叫了这么半天了怎么没反应呢？阿达怎么回事？难度不够是这样的，难度不够是这样的。他就是害怕人嘛，难度越低他就越容易害怕人。来了，是不是来了？来了吗？手给你弄闪了吗？有人呢？闪呀！又有没了。啊！我没了，没了！你怎么没了？你怎么出来了？我不知道呀，我不知道怎么了就没了。他没了，没了呀！啊！那你拍吧嘛，喂！他被马瑞亚奎吃到了。我人走到门口往外走，他给我把我蒙上了我的双眼，轻轻蒙上了我的双眼。那不有十字架吗？我不知道十字架放在哪儿，看不清呀。你叫了他一句马卡巴卡，他不舒服了，然后就没拉你。好像是啊，完了，古文照片就没了。啊？这怎么办？啊？轻轻把你双眼闭了起来。你们有没有看到那个相机有没有灵球啊？没有灵球，一直是没有灵球。
就是我人都走出门外了，我都走出去了，被他蒙上双眼了。没回应是吧？那把通灵球给抹了吧。再来喊一下，他说明喊是有回应的，亚哥。再来试一下，你就照你刚教我那套再喊一套，全喊一下。确实来吧，门都关了。那这个拍摄是要用 DV 拍还是用什么拍？照相机，那个小型照相机。小型照相机。就是你之前一顿乱摁，把相片就五张相片浪费了那一个。我扔了一个在那儿。是通用五张相片，记住啊，是通用五张相片，千万不要乱摁。是所有人都只有五张的啊？我知道不是这个，我随便拿了一个。哟，你是个真菜，你怎么死在门口了啦？他说我跑出来了呀，给我吃。哦，他确实刚才是你们离太近了，刚才可能大家离得远，你这样一个人去喊，其他人离远一点。让鸭哥去喊啊！拿大拳来了，出来快拍！出来，赶快拍！等鬼，赶快出来！准备 EMF 指纹都安排。死了？什么？完了？我死了。啊！他怎么在外面蹦出来呀？哎呦，我跟没拍到鬼呢。我出来了呀！完了，还不是压个人？我在后面啊！追你呀！哎呦！我出来了。在哪？没看到。在门口呀。我知道你在门口，但是你没带鬼出来呀。带出来啊！他死了这么扭曲。又来了，打，准备好。我知道，我按着，我在追。来了，我看到了，拿个拍了，打拍照，拍吧，走了，数值乱掉，好像没啥用啊，实在，900多了，可以跑的，这个可以跑的，哟，小东西挺能追的嘛，还在追哦，哟，阿大要倒霉了，阿大，再见阿大，哎，他不追了，救我，鸭子不，追上了，没了，快出去。没法救你了，阿达，这没办法了，阿达。哎，不用跑了，鸭哥，他只吃一个人就回去了，他每次只杀一个。我知道呀，那就好了呀，不就行了吗？现在什么鬼呢？推测出来了吗？肯定推测出来了呀，阿达。通灵可能是有的，是吧？推测出来了呀，自古还能有？没回应吧？没回应啊，他好像突然冲。通灵盒没有回应，灵球没有。对吧？他是拿圆刀的是吧？喂，我再问你啊，他是不是拿镰刀的？拿个镰刀的。拿镰刀的。指纹有吗？阿大指纹。指纹没发现，是没发现。没发现，没有。具体有没有我就不知道。鬼魂笔记呢？没写。没写。那只有赤鬼了呀。反正不是智灵就巨鬼，就这两个，就这么和你说，拿镰刀的巨灵就或者赤鬼。巨灵或者赤鬼。嗯，我记得镰刀是这两个鬼，应该不是巨灵吧？看起来不是很巨啊。那不一定的，你不要看它外观呀，这个。没灵球看一眼。没灵球我已经划掉了。对啊，没灵球啊，就是巨灵和赤鬼了。那现在就看有没有指纹了，有指纹就是巨灵，没指纹就是赤鬼。那谁敢回去他妈再看看指纹？再只剩你了呀，亚哥。再回去看指纹，他妈任务没了。没事，你带个十字架，带一个蓝光手电。有点阵的话，就是点阵带这两个东西去，没问题。怎么弄比较好啊，大？你把那个点阵挂上去，就是射出一个大预设那个，一堆点点的那个，把那个放上去，就能测了。如果那个测出来的话，就是赤鬼；测如果不是的话，那就算了。那边有吗？只能那边好像没有。那边没有，那是哪个？哪个是点阵？嗯，都点了，没了，这已经没了。那边肯定有啊，拿过去了。要不我拿个 EMF 吧。EMF 那边有呀。没拍到吗？喂，拍到我吗？没拍到，可能开暗了，没拍到，难受。什么？相机没拍到啊？没拍到，我看着他追出来，我就猛着摁了两下，我就跑了。回复理智怎么恢复啊？我也不知道呀。没了，药吃完了。肉已经把理性是吃了。药已经把理性是全部吃完了。我就吃了一片，别瞎说，回来一共4片的。那我这回去不是包被咬啊，兄弟。啊，
哎，不会的，不会的，你带十字架了，一会儿十字架往脚下一丢，你站在原地就行。十字架一丢，站在原地就行啊？站在十字架上面，一定要站在正上方。十字架是狗养小鬼，按照赤鬼或者巨兵的话，哎，没问题的，没问题。没了，相片五张已经没了。拍了五张啊，已经刚才。哎，我拿高相机就剩两张了。不，你这赤鬼和巨灵，我觉得不太现实吧。不 ，EMF 没有到五级，他在四级。哪个是点阵扫描仪啊，大？门口地下就有个十字架呀，你就站在门，一会儿说你就站在门口，这是个门槛上，你看到了吗？你先看看那个十字架，站在这里。就那个椭圆形，然后放在墙上会有那个，哎，有个绿光，对对对，把它按切换掉它，然后按 F 放到墙上。什么绿光？还是按左键来？你先切滚轮切，你捡起来了吗？这个是吗？往前面走一个像对讲机一样的东西。旁边，那个手电筒旁边那个。像对讲机一样的东西。前面没打开灯光的那个聚光手电筒旁边那个。我不测 EMF 吧，要不 ？EMF 我测了呀。那这他妈哪个是点阵什么东西啊？这个呀哥，你看这个是不是这个？有个对，像对讲，对是不是这个？捡起来，对对，就这个，捡起来。然后呢？然后按放到墙，对着墙，按左键。先打亮，怎么打亮？不用打亮，放墙上就亮了。放墙上。F 键了，亮了。对对 ，OK。然后呢？怎么弄？等他出来呀、啊！等他出来，那他没出来怎么办？哟！哎，这是有还是没有？何大，这闪了，有还是没有？什么意思？这个是什么意思？妈，喂！出来了，在闪烁，是有还是没有？点点投影仪，快跑，快跑！停着，我建议要不撤卡，再撤卡。不是，已经跑远了，刚刚就是在闪。把十字架丢脚下吧，丢脚下。十字架已经扔掉了呀，前面已经扔在脚下了呀！啊！快走！出不去了，门锁了。门锁的，没了。他跑得也太快了，这怎么办？我不掉的，这个丢失。我点赤鬼了，随便勾一个。不是点有什么用啊？我们还结算吗？死了也能结算的呀。啊，早说呀！软鬼，你们都说个反正也没猜对，反正也没猜对。什么东西错了？自己去给点数吧。什么东西错了？能能赤鬼也何大说，要么就是赤鬼，要么就是巨灵，反正就这当做这两个。指纹没，结果是他妈乱魂。幸福二选一也没用的兄弟，幸福二选一选个屁啊！啊！幸福二选一还错吧？我们搞个简单的。算了，我开个噩梦难度吧，早点看鬼吧。不是你开个恶魔难度，我们现在连这个终极难度都弄不了，这怎么开恶魔的？能不能先找对子行不行？我玩这游戏玩到现在，报酬永远是零元，没拿过钱过好像。我也没拿过金，从来没拿过钱呀，升级从来没升过。确实是。答案都没对过哎，能不能对一次答案呢？我们现在不就就。我们要求很低，对一次。先对一次呗，瓦大。对一次，不过看我没用哎，给看你们呀。我们怎么啦？我们除了右，其实也没什么太大问题啊，大。啊，我选 C 啊，我第一个把鬼引出来的，你们引了半天都引不出来。那不是我让你喊玛卡巴卡他才出来的吗？发公玛公别吧，邀请码。看一眼，选了个，没选噩梦，选个简单图给你们吧。之前那张房子说的也是简单图呀。那个确实简单，是咱们猜错了，但咱们其实没怎么死。咱们没买到东西，跟那把是很多东西都没买，然后直接放上去了。AS 吗 ？AS，AS 啊，香港不是 AS 吗？对啊，怎么说也要猜对一次吧，对吧？再怎么样也要猜对一次吧。关键有兄弟都已经定到166级了，不会猜不对吧？再怎么样也要猜对一次吧。这样，听我指挥，我们不要一人弄一样东西，容易出现失误。咱们就比如说三个人都拿那个看指纹的，一起看，
确定有没有指纹，再弄下一样，一样一样弄。要不然一个人弄就容易失误，以为没有，其实有。就你意思就是不要一个人核对一样东西，三个人核对一样东西。对对对，或者四个人核对一样东西，要不四个人全部都看对吧？啊，避免有一个就看指纹，全部都看指纹。对，有一个人拿着十字架保护人呀，得有人保护人呀。就防止有个人在那个在那个卡车里面混，防止有人在卡车里面混，是吧？对，防止鸭哥在那一直看摄像头也可以。OK OK 也可以。看准备一下，行，不是你吗？没有呀，一直鸭哥在看呀。喂，谁没准备？哦，鸭哥。我们就先拿测温枪去测温，然后回来就先不用全搬东西，就先拿指纹啊什么一样来。平均你一直这样，这把大家都别吃药片了，记住。先测温，带扫描仪测温。他不是一定会死的呀，上次鬼我们就跑掉了，这个鬼跑得有点快，有的鬼跑得慢的。那我们先都带什么东西？先都在测温枪了，手电筒、测温枪就行了。好，手电筒、测温枪。再多拿一个摄像机，就这么简单。好。哎，测温枪拿完了。测什么难度？把头上摄像机带上，头上摄像机没人带的，那个不占格子，带。啊。这个不占格，这个。OK。不是，那何大，这个投影仪到底怎么看它生没生效？你知道不？什么投影仪生没生效？这不就刚刚那个绿光那个投影仪啊，放上去了，鬼出现的时候它在那闪烁，是算有还是没有啊？就那个点阵投影仪。这个不算。那怎么算有呢？就是说点阵投影仪会照出这个鬼，然后有一集消失的，懂吗？这个鬼的名字叫。这个人一样，他是不是有个阴影出来 ？Gary Bowen。Gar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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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wen。啊，和他读一下 Gary Bowen。干什么？Gary Bowen， 哎，对，哎，没错 ，Gary Bowen， Bella Fallen， Watermelon， 嗯，怎么又是监狱？啊，又这张图啊？但是我选了，它这个是鬼不会变动位置的。哦。谁拿钥匙了吧？没拿钥匙呀？不是，你们手上没拿满东西的人还拿钥匙呢，我看过好几个人是空着手的。一个人不是最多拿两样东西吗？三样啊？三样吗？不是两样吗？啊，不哦，三样，你手电我可以切走的，你手电切走就直接卡腰上了，你就不要拿手电筒了，懂吗？还是老位置吗？不一定老位置。就先拿测温枪，测温枪还是蛮好找的，就疯狂找就行。和他电闸在哪？咱们先把电闸开。二楼。跑起来，多跑，把雨星石降下来。这一把要干下所有人都把雨星石降下来。所有人都降下来。25以下啊，对，才能完成任务。哪里有电闸？在二楼。老位置来了，你们去老位置看一眼，是不是这把温度很高？17.8，不是，不在这，不是呀，17.8。21.5，不是这，没在这。他随机刷了，随机刷了，不在这，不在二楼。18，不在这。哎呦我操！吓我一跳。20，18，不在这。主要是我亮度开高了。23。这样就好很多。对吧？但这样的话太暗了，就很难受。2或3就行，2和3手电筒照个很亮了，就是手电筒外的地方还是暗一点。没了，18度，稳定。电闸还没找到呢，再找。二楼再找。二楼一直15度以上，15、20度。哎，这里跌11。五度是吗？四，
八点七，六点零，六点五。那个门能推开吗？八点一，推不开。哎，能推开。八点三，五点六，五点六，五点一，五点四点一，四点二。都在你们一楼吗？三点八，三点五，差不多了。二点一，二点一，就这边，就这边。哎，差不多，差不多。三点二，应该差不多。三点五。这牢房可以打开的，不会在某个牢房。一点二。我擦嘞！我在找电闸啊，你们找过电闸没有？没有，没有啊。上楼看一眼。二楼看吧，我二楼进不。哦，我这二点七，二点六。糟糕，应该就在二楼某一间。哎，这儿十八了。你那个有延迟的，这些都是有延迟的，要一会儿。哎，我这儿零点六。哎，零五点零了。基本就确定是在哪了。你在哪儿呢？我在这儿。我往右边走吧，左边没有。这好像不是特别低，不是特别低，零点六。好像不在二楼。有声音零点六。是这儿不？好像不在二楼。不是二楼。一点四。我又走到一楼下来了。就这个大房间内，确定是你。要么就应该是这个角落吧，零点，这个角落零点九。零点九对吗？何大，零点九。反正比其他位置低温就是。你问我是不是我？那我先把这个点阵投影仪安上了。但问题这，感觉有很多个房间都是很低温度啊。你要就这边。在左边还是右边？在牢房里面吗？在牢房里面，就有很多牢房，这牢房也挺那个的，也挺冷。哎，我这儿零点四，就我站在这个地方，怎么又回来了？那就有可能在过道上懂吗？不一定是百分百是都是在房间的，有可能在过道上。在过道上，对，过道呢？这里最低了，那就是走廊轨，别人就这么说给走廊轨，这位置最低了。走廊也是有机会的，不是百分百说一定会在某一间房间里。我都没找到电闸呢，还在找电闸呢，这把运气我不知道刷哪去了。我这房间十六了，恢复了。哟，你找了半天，你找到什么东西了吗？喂，我没拿测温枪呀，我找不到呀。你没拿测温枪啊？啊，一共三把。测温枪只有三个，测温枪只有三个、啊，所以就名正言顺的开会。是三人测，三个人测。不是的，我安了个点阵投影仪啊，你看。那有什么用吗？点阵投影仪现在？可以点阵、啊。对，就这一片了，就这一片。十六度。这一片二点九。七。零点八。三点五点几，差不多就这里吧。那我们下一步，指纹是鬼要出现才会有指纹吗？还是不出现？摄像头进来呀！哇，摄像头，所以电闸呢？没找到呀。会不会又是厕所？这边这个浴室，看一眼，拿个测温枪测一眼。哪浴室？这前面左拐楼上都不是，楼上全都不是，楼上不是，楼上我已经走完一圈了，这里没找到电闸。这浴室也不是，十五度。你再往里一点，就你去那里边看看。那就是刚刚那里了，就这个刚刚那就是那个前牢房的。一楼最进去。搬东西呗，那就一起撤呗。这回五个摄像头都要搬了。我把指纹扫描扔这儿。是给鬼在测体温吗？不是，他这游戏就是鬼。如果你这个过了，亚哥会啊？咋啦？回头这儿怎么啦？这儿出去，我这儿出去。哦，
行，门口给我个荧光棒吧，嗯，刚才这个门口在哪？捉蚊枪可以不带了吗？可以啊，直接丢啊，直接丢丢那里，放在门口桌子上，我送你，那边可以用。相机还要带吗？不用了。带带带带，这么大房间，主要看有双层房。行。门外放一个，门内放两个，门内放两个。再拿个这个。好。你丢地上我摆吧，你也给我 NF 丢地上。丢不了呀，按 G 键，按 G 键。说不是 F，F 丢不了，我已经打开了。这个放门口去。这个架在这里啊，架在鬼的必经之路上会怎么样？他会给你弄坏吗？不会。你这两个都架在这里吗？这合理吗？再丢吧，按 G 键丢下呗。我还带了个对讲机，我对讲机也放着。还要吗，阿达？要，还要就把五个都塞进去。阿猫不是你拿了一个吗？放吧，放，丢，按 G 键。叫什么来着？太大了，这个房间。还有二层的这个房间，你刚知道有二层，不是，哎呦，这边还有楼梯上二层的，对啊，二层我都去看过了，不会在二层，肯定在一层。Hello， 好人机 ，Hello， 还要一个，还要一个，这边还差一个位置放不了，我再去拿一个，我再拿吧，我再拿吧，哦。这边还有一个怪，他叫 Gary Bowen， 啊 ，Gary Bowen， 最后一个了，在那叫。那个圣木有什么用呢？这个圣木怎么用 ？Hello，Hello，Gary Bowen，Hello。先走吧 ，Hello，Gary Bowen。Hello，How are you？Gary Bowen。Hello，Gary Bowen。我有人回应。How are you？ Hello。刚刚一言标好像亮了，哎，对讲机好像亮了。我好像听有人回应了，不知道是你们麦里传出来的还是游戏里的。Hello。感谢苏州沈小军。Give me Bowen。Hello。Hello。How are you？ Hello。Hi。嗨，没应我呀？你要多喊几下，你要多喊几下，就是赵志圈，你要多喊几下。以前玩的时候，我都不用多喊的，丢个地上，说一声两三声，他就回应我。现在可能是这样的，啊，现在可能是这样的。你或者这个 How are you， 你要多说几下，他肯定是礼貌鬼啊，有可能，你跟他多说几下。不可能特别礼貌，什么嗨啊 ，hello 啊，啊，不知道，看指纹吧，看指纹吧，先看指纹，先看指纹啦，对，慢慢买。指纹是哪一个？哪一个工具啊？三个人一起看。不是何达在鬼出现之前能不能看到指纹？你知道不？还是要在出现之后再看？正常来说，没出现前也可以看得到，也是有机会看得到、不是只有一个指纹仪啊，剩下指纹啊。你没拿过来啊？没有啊，就那个我带了一个过来呀、啊。就我手里这边。拿荧光棒也可以看的，拿荧光棒也可以看。啊，荧光棒，荧光棒，荧光棒。操，也没荧光棒呀，兄弟。你们女性人都跑，多跑跑，跑低一点，这把要平均25以下。这板子是干嘛的？给鬼拍照片是证明什么呢？
不是，只是一个小任务而已。任务目标，它是任务目标。哦。第一目标是推测鬼卫星，然后任务目标是25%，平均你自己。我看一下谁最高。卡师傅，鬼没出现，我都没出现，看看这边就知道吧。哪个是看指纹的阿达？这个吗？这个。对，就这个。然后下面荧光棒也是。啊、嗯哦。那我再带个荧光棒吧。万一他没要。Hello, 我看你。哎，回应了，回应了。啊，鬼出来了，鬼出来。门关掉了，阿达。门关了。勾起来呗，有回应了。你们看一看那个啥，摄像机能看灵球之类的。我没了，我没了。啊？在哪啊？我看，我怎么拍不到？回应就没了。这边强度你看看呗，这边强度就表示鬼还呗，还在，鬼还在呀、啊。他拿着斧头很瘦，我好像没拍到阿玛，为什么看拍你死的那个场景拍不到鬼啊？不是这个，这个是口上的，还在，看到没有？鬼还在，这屏幕开始花起来了。鬼在外面，那没灵球啊？我看到他了。没有，现在干扰我，看不到灵球的。救我！没用，他在外面巡视。自己跑！我往哪跑？现在门关着呀。我看能不能偷。门关着，跑不去。在这里偷拍个鬼。中包门打开。喂，我卡了吧？喂。投一下，要我拍张鬼。我就在门口。卡了吧？卡了吧？喂。中包门开一下，开一下门呐。开不了，鬼在开不了。不是我们开，鬼走了，他就自动开门了。去了，海线好了。我看一眼有没有云球。没下我，是有回应是吧？有，他没有回。你不用看这个，你刚是外面有两张，在这儿。在那两张桌子那里是吧？再切核弹，我来帮你看。不是这儿，再切。这个是那个二楼的。这也不是，这是，